对不起，小花。快点，大家赶快跑吧！啊！没办法了，你们快点自己逃命去吧！哎呀！可恶，怎么会这样呢？连穿口都变了。组长，我跟你说，有好消息，好消息哦。你应该也听说了吧？最近刚来第三营业课的新人，听说他很会喝酒，酒量很好哦。哦，然后呢？今天晚上我们一群人要去喝酒，我就问他要不要跟我们一起去，结果呢，啊啾啊，感冒了吗？组长，你可不要传染给我哦。你的组长你怎么了？川口你的啊，我怎么了啊？没什么，脸穿口都是复制人，这么说我们公司里面已经有不少复制人了，难道不只有春日部遭殃啊？该不会连整个国家都沦陷了吧？可恶可恶可恶，那我们家还能平安无事吗？到底是怎么了？吉永老师和园长先生都变了，原来他们也都是复制人。可是松坂老师并不是，小怀老师他也不是。可是他们被那些人抓去了，接下来我们要怎么办才好呢？我也不知道，就算回家去，说不定家人……你是说爸爸妈妈也都是复制人？有这个可能哦。我在想干嘛啦？你是不是想到什么好主意？不是啦，我在想，我是真的正男吗？还是根本就是正男的复制人？因为我已经没有自信自己是不是真的了。啊，我痛！看你这个晕饭团头，你绝对是真的正男的啊！太好了。既然小新这么说，那就应该没错了。既然会自己说自己搞不清楚，那你一定是真的啦。哦，这样就放心了。我要回家找我妈妈。我劝你还是不要回去吧，风间。就是啊，风间，说不定你妈妈早就变成了复制人。不会的，不会的。就算全世界的人都变成了复制人，只有我妈妈，她绝对不会，绝对不会是什么复制人，不可能。野人组长，川口，那你怎么会在这里啊？组长，真是的，你怎么可以装蒜呢？你不是已经发觉了吗？这么说，这么。